第二个小节我们看一下。他说：“知彼起兮，瞻望母兮，母月皆于季。行以素夜无寐，上甚瞻哉？由来无期。”什么是起？许慎在《说文解字》里面就告诉我们：“山无草木曰起。”他说：“登上那没有草木的山冈，我向自己的家乡眺望，我仿佛看见自己的老妈妈站在那里对我讲：‘哎呀，我的孩子，你行役日日夜夜不得休息，寐就是睡觉。”行役夙夜无寐，不管是白天还是夜晚，你都是在不停的行军打仗，根本没机会睡觉啊。老妈妈很心疼自己的孩子。什么是季？季就是伯仲叔季的季，季是小儿子啊，季是小儿子。我们从中可以看到一个重要的信息，这个作者一定不是家中的长子。这是我们中国的文化呀，这是我们西周时代的文明啊。因为我们知道，对一个国家，我们每个人都有一些必须要履行的职责和义务。在那个时代，当战争发生的时候，每一个家庭都会派一个人去参与战争。所以我们读《木兰辞》的时候会知道，说阿爷无大儿，木兰无长兄嘛。因为木兰的家里面，他是老大，他有弟弟而没有兄长，所以他们家里面出现战争的时候，一定要有一个人去服兵役。那个服兵役的人应该是谁呢？啊，应该是这个小儿子啊，应该是小儿子。为什么？因为家里面的长子老大一定要留下来服侍父母。你就会看到啊，我们说中华文明它是了不起的文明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对于每一个社会成员的责任其实都是规定的很详细很具体的。我们今天会看到在韩国啊，依然保留着这样的传统，那就是那个长子他就必须要服去赡养父母的这个义务啊。我是教对外汉语的，我的很多的韩国的学生告诉我，如果是老大的话，他会受到自己弟弟妹妹的尊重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服侍父母的人，因此他也是父母的代言人。父母不在的时候，就一切要听兄长的话。这种听从，你注意了，不是说让你简单就去服从，是因为你做的事情让人敬重啊，让人敬重。所以我们会看到啊，这个诗人是服兵役的小儿子，而他的兄长是留在家里侍奉父母的人。他的妈妈说：“哎呀，我的儿啊，你在外面行军打仗，日日夜夜不得休息，你一定要谨慎谨慎再谨慎，小心小心再小心呀，你一定要平平安安的回转家园，不要我呀。”那个弃就是舍弃、抛弃、离弃的弃呀。你会看到他的妈妈说的不是说由来无止，他不是命令呀，他是一种恳切的心呐。他说的是：“孩子呀，我很想你，你一定要谨慎把自己保护好，你不要把妈妈给抛弃了呀。”